谁就倒霉。每个人都想当鬼，都一样的夏天哭呀喊，叫你妈妈带你去买玩具呀，快快拿到学校炫耀吧，孩子找点朋友吧。哎呀呀，你看你手上拿的是什么的？那东西我们早就不炫呀！哈哈哈！怎么会又变成了一滩烂泥？我想要说的，前人们都说过了；我想要做的，以前人都做过了；我想要的公平都是不够的、虚构的。怎么会像噩梦一样？他明白，我给不起，于是转身向山里走去。他明白，我给不起，于是转身向大海走去。看着天真的我自己出现在没有我的故事里，等待着我的回忆，一个栀子的原因。他明白，我给不起，于是转身向山顶。